伫即个丹纳斯风台中央灾害应变中心第一届工作汇报是伫下晝10点来召开，行政院长苏贞昌也前往来视察，嘛甲总统来电话连线，掌握到防止灾害情况。另外咧，外界共款真关心国民党总统初选结束后，对着韩国瑜伊要来参选的即个代志，因为伊即摆也阁是高雄市长哦，所以等等相关的代志，苏贞昌嘛有上新的回应。总统在国外拼外交。 非常辛苦，一天跑3国，但他对于国内各项事务也都非常的关心。现在因为台风将来，所以总统特别的关心各项准备工作。我有跟总统报告，我们已经开设灾害防救中心，同时各项物资人员都已经到位，现在一切正常，所以请总统放心，并且给总统加油。 那另外关于现在就是中央动起来防台，我不知道院长这边有没有跟工商那边来联络，因为我们发现他今天并没有任何的一个防灾行程哦。那另外关于动起来部分，还有就是海委会，他是呼吁大家说不要到海边去，如果到海边去的话，他们的脸书是用请大家自备好塔位啊，这个用语会不会觉得有点不妥？自记了吗？我们都知道，我们要对于防灾要用最严谨的态度来面对。 所以不只是政府机关相关单位要很认真面对，其实国人同胞都要很认真面对，多一分准备防护，少一分灾害。所以相关的准备都需要大家一起协助。至于灾害程度怎么样，地方要什么时候开设灾害应变中心等，所长他会负责。那我们。 在有必要的时候，我也都会跟地方来联系。目前，由相关同仁都有保持中央地方联系，一体防救灾。院长再问一个是有关韩国瑜的部分哦。那韩国瑜呢，其实他胜选后带去参选，那他的抛出说礼拜1到礼拜5拼市政，周末拼选举零阻碍。韩市长争取到要代表国民党选总统，我特别提醒韩市长是要选中华民国的总统，不是选中华民国地区，这一点要请他随时都要注意。同时，他答应高雄市民说要全力顾市政，那我是不了解全力之后怎么还有余力。 去选总统，所以时间上是怎么个安排？那我倒是也准备开眼界。院长，中央现在攻紧神经防台，但特别是柯文哲却说，我们现在好像是明朝末年流寇四起，朝廷如逆晋朝，还说民进党有些人事任命根本是说谎的语气，所以还是有要冷静的。我们都知道，所有。 在今天，民主政治都是公开，经人民检验。那每个人在工作岗位上要努力做事，都是应该的。就像我今天第一时间就到中央灾害防治中心来就是准备来面对即将到来的台风。那我想市长也应该坚守市政岗位，才对得起市民。那我们都看到。 高雄市韩市长说他市长会做好做满，台北市柯市长也说连任后会支持蔡总统2020选举。那现在有什么变化，我们也是像观测一样，也注意观测他们怎么样讲，怎么样做。那想请教一下，高雄市的调查处前处处长连振宇，因为好像在赖的群组里面转传您公祭签名的照片，因此呢他是影片，然后他是已经被调职到台南的调查处，但昨天的考绩会决议中，他3年内考绩不得甲等，而且还经大过移植，你怎么看这样的陈述？公务员更应该守法，尤其责任在身的单位，公务员更要严谨。 那至于怎么样子处理，都尊重各该机关的督率跟奖惩。院长想问一下，我们军公教不好清楚问题，因为其实军公教好像是选举议题，那哪一点说要维护军公教尊严哦？那未来行政署会担心会摆在军公教上面？
我爸爸一辈子就是最基层的公务员，我妈妈就是教员，我就是公教的孩子。但公教有没有要调薪，核定后会跟大家报告。